可恶的人类，把我的头还给我！把你的根部水平带瓶子里，长根后再移植到土壤中，就可以长出新的芹菜啦！天哪，我竟然起死回生，恢复生命力啦！是啊，不过你又要挨刀啦！喂，兄弟，给你找个媳妇儿吧！好呀好呀，有媳妇儿谁不要？可恶的人类，连花都骗，你也没说找媳妇儿就没命了呀！将雄花花瓣去掉，轻轻的将花粉涂于雌花柱头上，就完成授粉啦！人类，这样压得我喘不过气来呀！这是避光用的，别看我们现在又白又嫩，一旦见了阳光，就会变得古老枯黄，难看至极呀！啊，你不早说，怪不得我们叫金针菇，两天才长了一厘米，我要放弃了。不要啊，兄弟，来，跳进来，这药水一泡，保你长得又粗又长。一会儿的功夫长得这么长？哎，不对，你怎么不泡？哎，兄弟，你头上干嘛顶个蛋？可恶，把蛋壳拿下来，休怪我不客气。哟，你在里面风刮不到，雨淋不到，关键太阳还晒不到，多好！长得这么嫩，你怎么做到的？多亏你把蛋壳套我头上，不像你老乡村都没人要。儿子，这个就是砍瓜，我们砍过之后它会自动生长的。我不是砍瓜呀，可恶的！我是砍瓜，也不能从中间砍呐，可恶的人类！可恶的人类又把丝袜给我们套头上了。你不懂别瞎说，这叫网袋。可以防虫防鸟防雨淋，加把劲儿，长得跟牙签一样，还咬我。哟，这也来搞。可恶的人类，还我头吧。这一下没有萝卜白菜各有所爱了。啊，可恶的人类。爱咋咋地吧。兄弟啊，我没头你没根，就这样将就着过吧。哎，这地儿不错，生几颗小草莓玩玩。我可怜的草莓苗啊，你又育苗又结果，不简单，哪一种也养活不了。不要啊，可恶的人类，我们还没有成熟呢。啊，你们吃了我们会便秘的。这简单，把你们催熟就行了。这是要把我们活埋啊，我憋不住啦。哎，我们浑身是刺儿，难道我们的爸爸是海参？胡说，你老娘我都不认识海参。哎，我们的近亲是黄瓜，都属于葫芦科植物。妈妈，这火生果一股黄瓜味儿。妈，加把劲儿呀，再来两口吧。哎呦，我们根系太弱，很多营养都够不到啊。可恶的人类，根部大也躺枪啊。将南瓜根与西瓜嫁接，有了健壮的根部，西瓜想不大都难。啊，可恶的人类又在乱发誓啦。兄弟，你没事吧？又没有打120？把我扶起来，把胳膊系上，两根香蕉系上绑带，这样我还能再活250年。牛逼呀，兄弟。啊，可恶的人类。不要伤害我呀，我可以给你好多好多香椿。你误解了，这是要给你断根育苗，切断部分侧根，来年就能长出新芽。从根部分裂生苗，该叫你儿子呢还叫你大兄弟呀？走你的吧，让你跟我抢营养。可恶，我跟你拼了，大不了同归于尽。这下好了，谁都承受不了，这下死定了。太简单了，跟成熟的香蕉挤在一块，它们分泌大量的乙烯，有催熟的作用。给我们套头上了，你不懂别瞎说，这叫网袋，可以防虫防鸟防雨淋，加把劲儿，长得跟牙签一样，还咬我。哟，这也来搞。可恶的人类，这一次给我们套的是硬袋子啦。你不懂别瞎说，马上我们就身家暴涨了。啊，你好丑啊。妈妈，这人参果一股甜瓜味儿。儿子，你看这蚯蚓，这样切一刀它还是会再生的。哇，怎么不按套路出牌啊？妈妈，我被划伤了，妈妈，我被划伤了。啊，看妈妈的。妈，你干什么？可恶的人类，扎我山药蛋蛋干嘛？山药蛋会抢食你的养分，影响产量啊。啊，那你扔远点，蛋蛋不要也罢。山药蛋煮熟后串起来，加上熬制冰糖，就是山药蛋糖葫芦了。完了完了，虫子来了，我可怜的宝啊。不用担心，我们的果子没成熟前都有龙葵解毒素，谁吃谁倒霉。有毒，偷吃果子害死人呐。我们的果子成熟后毒素消失，就能诱导动物来播种了。可恶的人类，给口水喝吧。喊什么喊，发袋子了，都给我套上。可恶，给我套个袋子干嘛，我要喝水呀。别再啊，通过前期不给水肥，后期一旦下雨你就裂果了。下雨了，一个乌鸦嘴。可恶，把我放下来，我恐高啊。走你的吧，跟我斗，下面没你的地方，我受不了了。吊在半空中，白天太阳360度照射，能热死；晚上散热快，能冷死。这是怪乎。
胡肉捞到了昼夜间温差，使得甜度升高，关键还节省空间。菠菜叶子这么肥，该减肥了，这才是骨感美。哎，青虫哥，给我留两片叶子吧。不用求他，给他点颜色瞧瞧。食用醋呈弱酸性，喷洒住是可以起到杀虫效果的。人类这么难喝也喝得下去，我到隔壁菜园霍霍去。不要打我呀，可恶，我不想被烤熟啊。跟我抢阴凉地，你还嫩着呢。啊，白天热得我全身冒烟，晚上冻得我瑟瑟发抖，我受不了了。呸，妈妈，绿色的桃子好难吃啊。虫子来了，我可怜的宝啊！不用担心，我们的果子没成熟前都有毒葵减毒素，谁吃谁倒霉。有毒，偷吃果子害死人呐！我们的果子成熟后毒素消失，就能诱导动物来播种了。你一定见过黄瓜变弯，这样的，这样的，还有这样的。某天早晨一觉醒来，我发现我变弯了。你知道黄瓜变弯的原因吗？缺少光照可是它们变弯的原因之一。怪不得叶子挡住了我的另一面，朝着阳光的一面开始疯长，养分不均衡。虽然前凸后翘，我还是感觉直男好，我要变回直男。别急，养分阻断技术可以让你变回直男。将黄瓜外侧弯曲部位加三到直叶，用于养分阻断，等待内侧养分跟上，黄瓜就可以变直，裂痕也随着黄瓜自身修复而消失。等等，像我这样的还有救吗？拿来吧你那么瘦小，用不了这么多肥料。可恶的活俗，还好这片土地肥沃，不给你一般见识。什么情况？吃这么多，为啥还是跟牙签一样粗啊？哎呀，这营养过剩，红薯不像快茎储存营养，就只长叶子不结红薯啦。可恶的人类，这一次把袋子套到我们头上了。你不懂别瞎说，这袋子除了有美白功效，还可以防虫防鸟防农药。救命啊救命啊，我变黄了。孩子不用怕，把种子种到土里就能孕育出新的生命。妹妹你也去吧，成立新的家庭。天哪，我一岁就当妈妈了。哎，小姨，都是同岁，你怎么比我生的宝宝早啊？人类什么都往头上套，我们可是金黄盲。这你就不懂了，套上白色袋子就能变绿，黄色袋子就能变黄。哇，这么神奇，那再给我套个绿色的吧。啊，干嘛只靠我的头发，这里还有好多兄弟啊。金小妹吃香椿当然要挑嫩的好了。无知的人类，我们体内含有亚硝酸盐，可是一级致癌物啊。嫩芽中亚硝酸盐含量较少，炒菜前用水焯一遍，可过滤80%。其实我们也是被浩大的呀。有虫来人呐，有虫啊。一惊一乍的，作为绿色蔬菜，虫子没什么好怕的。可恶的人类，撒的什么东西，还是你好。来吧大白菜，绿色蔬菜也不能没有叶儿呀。给口水喝吧，可怜我肚里的两个孩子啊。去，这年头能活着就不错了。小弟弟你也听到了，咱妈也无能为力了，我就送你上路吧。水肥跟不上，双胞胎变成了独生子，我命好苦啊。我第一次当妈妈就生了这么多木瓜宝宝。可恶的人类，你划我屁股干嘛？青木瓜汁可以用来制作洗面奶，你们就忍点刀吧。可恶的人类。兄弟，等一下人类过来掐花，你忍着点。哎呦，可恶的人类，你说掐花你掐我屁股干嘛？我们果实萼片部位肉质粗糙，削去后脂肪会将细腻的果肉填充过来，口感更好。还好我们有愈合能力，不然这辈子就没屁股啦。兄弟不要动，听说这样可以把蚊子熏走。你怎么不点你自己？我有那么自私吗？人类受伤流血后会用我们止血的。妈妈，这里有好多烤香肠啊。啊，夹竹桃有毒啊。哈哈，又一个人类倒在了我们眉毛的诱惑下。我们全身上下都有毒，几片叶子就可以致动物死亡。这么毒的植物烧掉它们。不要啊，没人告诉我烟雾也有毒啊。天气炎热又没有风，无法受冷，这下死定了。那你打我干嘛？我的腰都快断了。什么情况？棒槌这么大个儿？还得多谢谢你呀，你摇晃我的身体使花粉落下，间接完成了授粉。谢谢。我的雀翎还秃顶。兄弟快离他远一点，一会儿就缠上你了。哎，你看我娇小玲珑小蛮腰，怎么会伤害别人呢？就是大惊小怪。路边野花害死人呐。我说兄弟，你这是什么造型啊？我们黄瓜都这么内卷了吗？你笑什么笑？等主人把我治好了，我指不定比你长。喂兄弟，也没见你少吃啊，怎么长得这么短小？我也想要啊、好不容易长得这么粗，被人类咔嚓了。从天灵盖到菊花，那个通透啊。你别嗷嗷了，将发芽山药段放入竹筒，加入土壤和有机肥，最后再浇水，再等上个210天就可以收获拔出了。山药容易拔出，跟我有什么关系啊？
专家说头上顶块砖，甜度蹭蹭往上窜。你可拉倒吧，要顶你顶，我是不顶。白天头痛喉咙冒烟，晚上冷得我瑟瑟发抖，昼夜冰火两重天呐、西瓜上放石头有助于拉大昼夜温差，营养物质积累的多，想不甜都难。